你好，欢迎收听陪你读书，我是主播小静。今天要为你解读的书是《0秒工作》。下面我们会用大概13分钟的时间，简单的介绍一下这本书。本书作者赤羽雄二曾经在麦肯锡工作14年，一个人同时负责10个项目。1990年从零创办了麦肯锡韩国分公司，推动许多韩国企业，尤其是 LG 集团走向了世界。独立创业后，同时参与数家企业的经营改革，每年举办的演讲超过50次。作者能够完成如此庞大的工作量，关键就在于他的工作哲学，思考的速度可以无限加快，和工作的速度可以无限提升。而这也就是书名0秒工作的由来。下面我将从如何提升思考速度和如何提升工作速度两方面来告诉你，怎样才能像麦肯锡精英一样，将工作速度和工作效率提升到极致。我们先来说说如何提升思考速度。关于提升思考速度，作者提出了2个思考方法，分别是假设性思考和零基础思考。什么是假设性思考呢？假设性思考就是通过条理性的分析，先得出具体结论，然后行动并不断验证之前结论的思考方式。比如我们熟知的牛顿第2定律、万有引力等大部分科学原理都相应的运用到假设性思考方式。为什么那些科学家们那么钟爱假设性思考呢？我们先来看看假设性思考是如何做出的。比如你现在是一家服装店的老板，最近销售量一直在下滑，你通过观察到的现象分析出以下3个原因：一、营业员在销售的过程中不知道怎么给顾客介绍衣服；二、店里的陈列更新很慢，每次进店都一样；三、顾客反映衣服缩水严重。这时候你通过条理性的分析，将这3个原因归纳成人、店、货3个方面。人就是营业员，营业员在销售的过程中不知道怎么给顾客介绍衣服；店就是店内情况，店内的陈列更新很慢，每次进店都一样；货就是你的产品，顾客反映衣服缩水严重。通过这样的分析，你就可以提出假设的结论。针对人的问题，通过营业员培训可以提高销售的 10%； 针对店的问题，通过销售竞赛可以提高单店销量的 15%， 针对货的问题，通过增加新疆长绒棉的含量，可以减少衣服缩水 20%。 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验证这些结论。验证方法可以通过实验、观察、讨论和采访等方式来验证这些结论。当你在验证的过程中发现问题时，可以不断的修正最初的假设，然后再进行验证，再假设，再验证，这样不断的良性循环，最终得出正确的结论。假设性思考就是这样一个不断循环的思考方式，它能够将思维转化为行动，不只是停留在纸上谈兵的阶段。这样有目的的实践不仅能够节约大量时间，又可以预防问题的反复发生。说到这儿，我们都知道假设性思考有它的优势，但有时候我们也容易走入误区，被自己曾经的知识、经验等蒙蔽双眼，陷入无限循环中。这时候我们就要运用今天和大家讲的第2个思考方法——零基础思考。零基础思考是指从当前框架中脱离出来，像白纸一样进行思考的方式。简单说，就是摆脱思维定式，像白纸一样思考。在现代的许多企业组织内部中，都有各式各样的约定俗成的前提条件或制约条件，比如总之只要价格定得低就会畅销，这不是我们公司的风格，工作不能只是按照指示来推进，还需要随机应变等等。这些信息的存在限制了人们的思考范围，就好比井底之蛙，只看到自己头上的一片天。零基础思考的精髓就是抛弃原有框架，从其他的角度进行思考，让我们跳出原有的思维定式，从根本上去思考解决问题的方法。但我们都知道，想摆脱思维定式是非常困难的。
如何才能更加有效、更清晰地看清本质问题，提高思考速度呢？作者介绍了一个思考工具 A4 笔记法。什么是 A4 笔记法？就是取一张 A4 白纸，横着摆放，在左上角写上标题，标题可以是你在工作和生活中遇到的任何问题，比如什么时候工作会被打断，怎样才能够尽快完成企划案，如何提高阅读速度，做什么事的时间可以缩短等等。然后在右上角写上日期，并在标题的下方写4到6行的正文，每行20到30个字，1分钟内写完1页。作者表示，每天这样坚持写10页，大脑思考不仅会越来越清晰，思考速度也会得到提升。为什么这个方法能有效地提高我们的思考速度呢？因为我们在平时的工作生活中，脑中总是会不断地闪现各种想法，但是对这些想法，我们很少会进行系统的思考和深入的挖掘。而通过这种利用书写的方式，能够有效地整理自己的思绪，促使自己深入思考，看到许多平常看不到的问题，并且也能够时常变换角度，对一个问题进行不同方向的思考，窥探自己是如何进行思考的。这就是和你说的第一部分，如何提升我们的思考速度。我们讲了假设性思考和零基础思考这2个思考方法。下面我们来说说如何提升工作速度。在这个部分有6个有效的方法，我们依次来讲。第一，建立工作的整体框架。很多刚入职场的新人，在接到上级布置的任务之后，不管3七21，拿来就开始干，激情满满，特别想把工作做好，尽管很有干劲儿，但是效率却不高。主要原因就是没有对工作形成整体印象。所谓整体印象是指最终的成果是什么，为了取得最终成果，需要考虑什么因素，按照什么步骤和顺序才能取得成果，从什么地方着手才最有效等综合因素。第二，利用 PDCA 管理循环推进工作。在刚接到一项工作任务的时候，首先要先建立工作的整体框架。那么在建立框架之后呢？这时候就该分析如何一步步的完成工作。光有框架没有用，我们还要知道如何推进工作。关于如何具体推进工作，作者提出了 PDCA 管理循环的方法。什么是 PDCA 管理循环？我用一个例子来说明。比如你现在需要提升公司产品的销售量，首先你要先制定一个销售计划 planned。这个计划是销售员在一定期限内要开展的活动及所要达到的目标。之后，销售员便按照之前制定的工作计划去执行 do。销售人员还应定期评估计划的执行情况，这就是 check。注意检查计划与结果的差别，并随时督促自己把握好进度，以达成最终目标。如果销售计划没有完美执行，或者是计划流产，那么销售员就要根据销售计划与结果的信息反馈，及时的指导和修正销售计划。这就是 A。adjust， 纠正后又是一个新计划 planned， 然后你又可以按照新的计划继续执行、检查和修正。由此我们可以看出 PDCA 是一个闭环。第二次循环是站在客户的角度进行换位思考，从不一样的角度对整体工作进行优化。通过这样的多次循环，速度一次比一次快，效率一次比一次高。因为之前已经积累了非常多的经验，所以成果也就会越来越令人满意，从而形成良性循环，提升工作速度。速度提升了，如果还有空闲的时间，就可以具体推敲各个环节，进行反复修改和优化，从而提升工作效率。第三，工作不要过于细致。俗话说，细节决定成败，而对于工作不要过于细致。你可能会有疑问，为什么不能这么做？作者在书中说，成功等于工作顺利完成。在工作的时候，要想着最终的目标是什么。如果一直在纠结一个细节，最终会导致整个工作无法顺利推进。第四，
从工作方法角度进行彻底改善。任何人在工作中都希望提高自己的工作效率，但很少会意识到对工作方法本身做出改善。比如，你是一个刚入职的小白，你想快速地开展工作，那么你为了提升工作速度，会去观察身边的工作速度快的老员工，看他们是如何开展工作的，并效仿他们。但作者提出了一个更加彻底的改善方法，那就是分别请教2个速度特别快的老员工和2个速度特别慢的老员工，然后分别比较他们之间的共同点和不同点，并将他们归纳整理出来后，再对自己的工作方式进行调整。反复做类似这样的彻底改善和单纯的按部就班、不经大脑的模仿是存在很大的差别的。第5，远离网络工作，专注于某项工作。平常在工作中，我们通常都是微信、QQ、邮件等同时都开着。当你写一份报告或是在制定计划时，这些即时通讯总是会不停地跳出来提示你，快看看我。而这时的你往往都经不起诱惑，开始积极的响应。你看似挺平常的一幕，殊不知却最大化地降低了你的工作速度。第6，提前制作工作完成概要单。工作中我们可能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当你完成一项工作任务提交给上级领导的时候，领导看完你的报告后说，这不是我想要的。这时你心里可能就会想，你当时明明是这么说的呀，为什么我现在做出来了，你又说不是？这时候你可能就要回去返工，在工作积极性方面就会受到打击。由于情绪的作用，势必会影响工作速度和效率。在沟通的过程中，不同人对相同事物的理解是存在偏差的。上级领导认为自己已经清楚地将任务传达给员工，但事实上，员工可能只理解了 50%。我们要知道，人在接收信息的时候，总是趋向接受那些自己明白的、能够理解的，对于无法理解的信息会自动屏蔽。所以在布置工作任务的时候，理解上很可能产生偏差，就会造成你做出来的东西不是上级领导想要的。那么，如何才能打破这种认知偏差呢？作者提出了制作工作完成概要单的方法，意思是当上级布置完任务之后，可以请求上级写一份详细的工作完成概要，主要包括工作目标、想要达成的结果是什么、完成时间、需要与哪些部门进行沟通协作等等。当然，你可能会觉得要求上级写一份这样的工作完成概要比较困难，毕竟上级领导没有义务要这么做，而且在沟通上，你可能也会觉得不知该怎么说。这时候，你就可以自己写一份这样的工作完成概要单，然后找上级领导确认，看自己理解的是否和上级领导理解的一致。这么做一来，你可以把握这项工作的整体情况，化被动为主动；二来，在写年终总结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拿出这些工作完成概要单，将其中的重点挑出来，不至于在写总结的时候不知道自己这一年都做了些什么。以上就是0秒工作的主要内容，感谢关注陪你读书，欢迎点赞分享，同时可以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陪你读书的更新会第一时间提醒你。我是主播小静，我们下期再会。